台湾的离岛或者岛礁有很多，但大家很难想象在1600公里外还有一个太平岛，在它的实际控制范围之内。当然还有一个相对比较近的岛礁，东沙环礁，也是台湾控制的。这两个岛屿的历史说起来话挺长的，咱们先来看太平岛。太平岛位于南海南沙群岛北部，中央郑和群岛礁西北角，位于南海西侧航道的东边，面积 0.51 平方公里，是南沙群岛中最大的天然岛屿，目前隶属于高雄市旗津区中兴里管辖，与高雄港相距1600公里。此外，菲律宾、越南皆主张拥有太平岛的主权，但均从未进行过实际控制。菲律宾政府根据联合国海洋公约法控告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在申请南海纷争仲裁。常设仲裁法院于2016年7月12日之菲律宾控告中国案仲裁书当中指出，南沙群岛依据公约的定义是沿礁而非岛，而台湾对任何的仲裁和岛还是礁的属性问题都不予承认。这个岛型东西狭长，地势低平，东西长约1430米，南北宽约402米，岸线范围 41.3 公顷，海岸植被线范围 36.6 公顷，平均潮位时陆域出水面积约为 0.51 平方公里，海水低潮位时礁盘与陆地出水面积为 0.98 平方公里，海拔5-6米。一个岛屿的归属可以获得相当可观的海洋专属经济权，所在这里的开发和控制一点都没有减弱。1956年中华民国海军先后派出利威部队、威远部队、宁远部队三次威力侦察南沙群岛，在巡查的过程中曾在太平岛、南威岛、西月岛重塑石碑举行升旗礼，并改编为南沙守备区，改派中华民国海军陆战队守备太平岛，同时还在岛上建设了一些基础设施，包含台湾人民供奉的观音堂。我们很直观地看到，这个岛上最大的基础设施就是机场了。此外，除了一些纪念性的建筑之外，剩下最显眼的就是白色的沙滩了。我想，这样一个岛屿因为面积的问题，开发旅游可能不是很合适，但战略意义则更大。太平岛是南海群岛中面积最大且唯一拥有淡水资源的岛屿，扼守台湾海峡、巴士海峡以及巴林塘海峡入口的要冲，具有十分重要的战略意义，素有南海心脏之称。倘若谁的军舰能停泊太平岛，就等于掌握了威慑南海的堡垒，它作为南沙第一大岛相当的重要，所以我们看到台湾控制它的决心。当然中国也宣传这是固有的领土，不管怎么样都是中华人民的土地，丢不得。咱们再来看一下东沙环礁。东沙环礁是南海诸岛的四大群岛之一，位处国际航海重要的交通枢纽。东沙环礁于清朝康熙年间划归广东惠州管辖，二战时被日军占领，划入台湾高雄州新南群岛，战后划入中华民国海南特别行政区，1990年划归高雄市旗津区中兴里代管。南沙岛目前无常人居住，但有海巡署官兵常态驻扎于岛上。中华民国政府亦于2007年1月17日在此成立东沙环礁国家公园，为中华民国第七座国家公园。东沙环礁国家公园包含南沙的东沙岛与其环礁及环礁向外延伸12海里的附近海域，总面积约为 353,667.95 公顷，是目前中华民国总面积最大的国家公园。东沙群岛在珠江口的西南方向，距离富裕繁荣的珠三角城市群只有320公里，而它距离台湾最西南端的鹅銮鼻有420公里，距离战略位置重要的巴士海峡有450公里。从军事意义上讲，如果控制了东沙群岛，就可以控制南海最大的出口巴士海峡和巴林塘海峡，和另外三大群岛一起牢固地形成了南海的四个框角。相反，如果不能控制东沙群岛，甚至让东沙落入敌手，那么就等于放开了南海东北部的口子，让敌人的航母舰队、轰炸机编队甚至核潜艇轻易地出入南海。过去几年，超级大国从关岛出动战略轰炸机屡次从巴士海峡闯入南海，并且靠近珠江口威慑，
折返点恰恰是在东沙群岛附近空域，因此东沙在手，则战略的防御圈可以立即增加500公里的纵深。另外，东沙群岛的环湖礁与海洋鱼类资源甚是丰富，热带性鱼类已知的有375种之多，可以说是鱼类之天堂。而东沙临近海域自古以来也一直是一个良好的渔场，其附近的海洋固有性植物有记录的就有109种海藻、5种海草，显示了该岛的海洋植物相当的丰富。台湾在保护岛礁上做的还是不错的，这些岛礁或者岛屿是南海的屏障，个人认为要想守卫这片土地，必须保有寸土必争的心态，尽快的去开发和开放。当民众都能充分的了解这里了，来到这里了，那才是它产生另一个经济价值的时候，您觉得呢？好了，我是游侠小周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有什么想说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期待您的观点，咱们下期不见。